广州新时代影音公司的杨玉莹，今天能够在这个节目里和大家见面，感到非常的高兴，谢谢大家。小杨啊，很小就喜欢唱歌，至于小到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跟观众会再说说好吗？好，我是从很小很小的时候就开始唱歌啊，从幼儿园呢一直唱到小学啊，然后再唱到中学，然后上南师一直唱到现在，唱这么久？江西的。江西省分到江西省歌舞团了之后就、就是音乐系毕业以后分配到江西省歌舞团，又做了多长时间的独唱演员呢？我在省歌就待了一年。待了一年、嗯、看样子很年轻了、今年多大了，跟观众朋友再说说行吗？今年20岁了，也不小了。不知道杨莹你自己认为自己唱得怎么样啊？是一种什么样的风格？我觉得自己唱的还是蛮好听的。这种风格呢就属于那种比较轻柔啊，朋友们听了可能会觉得比较舒服一些，这种风格的歌。那么你今天给观众朋友带来的是一首什么歌呢？是一首非常好听的歌，歌的名字叫做风含情水含笑。好，观众朋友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杨钰莹演唱的歌。